这群老匹夫，朕迟早把他们都砍了。对，都砍了，只要把他们剁成臊子拿去喂狗。我有没有说过奏折不能说？是啊，娘娘，奴才也劝了，但皇上就是不听。你要把谁剁成沙子啊？就这么想当个暴君吗？好姐姐，朕错了，但他们写的混账话太可恶。这群迂腐的老东西，居然联名上书抵制朕立你为后。这写的也没错，我是贱籍出身，比你大7岁。没有你，我死800回，还当个屁的皇。他们凭什么说你不好？哪有皇帝哭鼻子的，丢不丢人？朕不管，他们要是都不同意，那朕就让你当皇上，我给你当皇后。反正我这一身本事，全是你教的。臣也觉得这个主意甚好。秦肃，你怎么也跟着胡闹？好消息，当年拐卖你的人牙子找到了，他供出了你的身世。你父亲是江斌，刚升了4品翰林。20年了，我终于找到他们了，我现在就去见他们。朕陪你一起回去。你去什么去？不用上朝吗？我也不想闹那么大动静，秦萨陪我去就行了。你老实处理朝政，别给我整出什么幺蛾子，不然看我怎么收拾你。咱们为什么要穿得这么朴素？毕竟20年没见了，穿朴素点才能看清真心。告诉你家大人，他20年前走失的女儿回来了。这么多年过去，也不知道父亲和母亲都怎么样了。你就是我走失的大女儿？你是谁？我娘呢？怡儿，真是我的怡儿！这些年你去哪里了？娘一直在找你。娘，女儿不孝，让您担心了。周姨娘，谁准你出来的？真是没规矩！周姨娘，你竟敢将我娘贬妻为妾！到底是乡野长大的，真是没教养！你说谁没教养？逆女，你竟敢打你嫡母！我不仅敢打他，我还敢打你！反了天了！来人！江斌，你身为朝廷命官，可知贬妻为妾乃重罪，依律当杖100，革职查办，永不录用。老爷，你怎么了？奇了怪了，这死丫头不过就是个流落在外孤女，怎会有这般摄人气势，竟让我本能的想要下跪请罪。逆女，你放肆，竟敢这般跟为父说话，你眼里还有尊卑吗？看在你是我爹的份上，我给你个机会，现在立刻恢复我娘的正式身份，否则别怪我不念父女情分。反了天了！来人，拿家法来！老爷不要，怡儿好不容易才回来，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，要罚你就罚我吧。夫人，此事说破天也是他的错，该怕的人是他。怡儿，你刚回来不知道，柳玉茹的伯父是当朝太傅，咱们得罪不起他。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刘老头。之前若不是我替他求情，皇上早砍他800遍。怎么突然感觉脖子凉凉的？该不会是皇上又惦记上老臣的脑袋了吧？老匹夫，你敢诋毁江姐姐，受死吧你！陆毅，你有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？刘老头就是情商低点，说话难听，但是个忠臣，不能杀，不能杀。好姐姐，朕错了，你给朕留点面子。这就是母仪天下之资啊！柳太傅，
你脑袋也不是铁好的，咱一把年纪了，别作死行吗？老臣叩谢皇后娘娘大恩。早这么说不就没事了吗？来人，给柳太傅赐座。老爷，外头诸位大臣求见，说想请您带头上书，抵制皇上册封姜氏为后。我看是这群刁臣想谋害老夫。不见，不，把他们都给我打出去！会得罪诸位大臣吧？你懂个屁！在咱们大圣朝，你惹皇上生气，只要求到姜娘娘那里就能保命。但如果惹到了姜娘娘，那大罗神仙来了也保不了你。我看刘老头真是老寿星上吊，活够了。我这就去太傅府问问，他侄女强逼原配下堂是不是他的主意？他要是敢说是，看我不打落他满口的牙！怡儿，你别闹了，太傅真的是很大的官，咱们得罪不起啊！娘，有我在，你不用怕。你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逆女！柳太傅可是皇上面前的红人，你敢如此大言不惭，还说要打他！我打的就是太傅。别说是他，就算皇上过来了，我也照打不误。老东西，你也是来阻止朕立姜姐姐为后的？不，老臣是来助皇上立姜娘娘为后的。爱卿，快请起，展开讲讲。那群狗官不就是嫌姜娘娘出身低吗？老臣愿意认姜娘娘为义女。此举一来可替皇上排忧解难，二来可牢牢抱上姜娘娘大腿。我可真是太聪明了。对啊，朕怎么没想到呢？姐姐已经找到亲生父母，那她就不是贱籍了。什么？这破天的富贵终究是错过了。德全，拿圣旨来。就算是皇上来了，只要他敢说贬妻为妾是对的，我也照打不放。老爷你醒醒啊！完了完了，你这个逆女，我们全家都要被你给害死了。老爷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啊？当今圣上手下暗卫无孔不入，上周周尚书就是在家说了皇帝几句坏话，就被满门抄斩了，一家80多口啊，全没了。这都谁乱传的？分明是我气他说你坏话，半夜摸进他府里揍他时，发现这老东西身上穿着龙袍，好吧？玉荣啊，姜家可全靠你了，你一定要让太傅给我求求情啊！老爷莫慌，反正你也没正式认下他，咱们现在就把他赶出去，就说他是冒充的，这样就不会连累到姜家了。不认我家小姐，我怕你们到时候肠子都悔青了。江彬，江大人何在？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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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呦，惊了！菜，奴才拜见皇后娘娘。皇后娘娘，姜大人接旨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姜彬中军体国特进为一品安国公，夫人柳氏端良贤淑，加封一品诰命。其女温婉贤淑，德容兼备，蕙质兰心，贤良绝世，辅政理政，聪慧过人，情投意合，振心独钟。柔家为则，淑慎其身，功在宫为，德备天下，功甚持功。陆毅那小子真是好爱你哦，平时背个书要死要活，一夸起你来就文豪附身了。真是好爱你哦。今册封为中宫皇后，钦此。我这是在做梦吗？对，我一定是在做梦。嘿嘿嘿嘿，真是个美梦。我是一品诰命夫人了。姜大人接旨吧。居然不是梦！臣谢主隆恩。皇上万岁万万岁！不好，娘娘正在想刀人的眼神。皇上您好像又惹娘娘生气了。奴才突然想起来家里还炖着汤，奴才告退。皇上您自求多福吧。这老泥鳅跑得倒快。怡儿，你
你要当皇后了？其实我本来……你做什么梦呢？一个乡下长大的老姑娘也配当皇后？这册封皇后的圣旨肯定是给我女儿仙仙的。可是刚刚那公公明明是对怡儿下跪的。哇，他哪来的自信啊？当然是因为露西这狗皇帝乱下什么圣旨。算算时间，姐姐应该接到旨了，她应该会很高兴吧。那还不是因为芊芊不在，那公公把她错认成芊芊了。来人，快去请小姐过来，告诉她这个好消息。动动你的脑子，这逆女刚归家，陛下怎会知晓她？这一切都是玉容的功劳。可是刚刚那公公明明是对怡儿下跪的。玉容，娶到你真是我的福气，这等天大的恩宠，定是柳太傅在圣上面前为咱们美言的。爹娘，我听说皇上册封我当皇后了，真的吗？不是我歧视胖子啊，但这名字取得多少有点讽刺了。你瞧你，面如银盘，珠圆玉润，雍容华贵，一看就贵不可言。真不愧是为父的好女儿，不像某些人，一身穷酸样。我怎么会有你这么个没脑子的爹？你说什么？我说你这眼盲心瞎的老东西不配当国公，你女儿更做不了皇后。我这就进宫，让露西这昏君收回这糊涂圣旨。不能走！逆女，把圣旨还回来！圣旨还回来！不行了，爹，我真的跑不动了。不跑了，我们就在这儿看他们被禁军打出来吧。怡儿，你听娘一句劝，皇宫不能硬闯，禁军的刀真的会杀人。什么人？睁大你们的眼，看清楚这是谁！参见公主。起来吧，我娘年纪大了，去找个教撵来。是。怎么回事？禁军为什么会给他下跪？难道这死丫头真有什么大来头？贬妻为妾乃重罪，一律当杖100，革职查办，永不录用。完了完了！爷，你不要吓我！你别自己吓自己。他那一身穷酸打扮，能是什么大来头？你说的对，他那一身粗布麻衣的。他都能让禁军抬轿子了，这还不是大有来头吗？我知道了，肯定是因为他抢走了圣旨。圣旨？对呀，他抢走了圣旨。见圣旨如同见皇上，还是夫人聪明。老爷，那死丫头疯疯癫癫的，要是在宫里惹了祸，我们都得倒霉。你说的对，不能让他见到皇上。什么人？站住！瞎了你们的狗眼！皇后娘娘的父亲你们也敢拦？信不信我让皇上砍了你们的脑袋？好像他们确实是追着皇后娘娘来的。岳父大人，冒犯了。原来是国丈大人，是我们有眼不识泰山，惊吓了国丈。国丈？对呀，我现在是国丈，我怕什么？笑话！本国丈岂是你们能吓到的？本国丈下跪是因为感谢皇上厚爱，臣谢主隆恩。这国丈何不去向皇上当面谢恩？本国丈正有此意。那您请进，快去给皇上通传一声。奇怪了，皇后娘娘怎么不带江大人一起进去啊？皇后娘娘行事，皇上都不敢过问，我们1个月几钱银子，玩什么命啊？娘，咱们先去见皇上，让他把这道圣旨给作废了，然后我再带你在宫里好好转转。御膳房的饭菜味道很不错的，御花园也值得一逛。在那里！
怡儿，他们追来了。大胆！你们是什么人？敢拦皇后娘娘的路？皇后娘娘，皇上听明白了吗？听明白了。此事重大，万万不可出错，还请皇上复述一遍。皇上叔和李丞相不对付，周侍郎和谢翰林有旧冤，林御史和大理寺卿不睦，所以朕要让暗卫揍王尚书一顿，嫁祸给李丞相，给周谢两家的儿女赐婚，再告诉大理寺卿林御史在造谣时弹劾他。全对，皇上真是天纵奇才。哪里，这么阴的主意都是太傅您想出来的，您才是高手。当然，老臣不仅能说话难听，还能做事难看呢。让他们带头反对朕立江姐姐为后，就该让他们狗咬狗。皇上，皇后娘娘的父亲进宫来了，说要向您谢恩。皇后也回来了吗？回来了，太好了，朕就知道朕这份惊喜送到了姐姐心坎上，她一定高兴坏了。来人，摆驾，朕亲自去接他们。皇上，您毕竟是皇上，这亲自去接是不是有点太不值钱了？在老婆面前谈什么值钱？你这觉悟，难怪你是个孤寡老头。皇后娘娘，你可算是长脑子了。你个孽障，抢走圣旨混进宫就算了，竟还敢冒充皇后，还不快把圣旨还给你妹妹！得，还是没长。你们别被这死丫头骗了，我是他爹，他就是个满嘴谎话的死骗子。圣旨是给我二女儿芊芊的，我家芊芊才是皇上亲封的皇后。摊上这么个爹，我就算做过多少年，也都该一笔勾销了吧。下去吧，下去吧。看在父女一场的份上，你现在立刻把圣旨还过来，再给你妹妹磕头认错，这事儿就算过去了。你要干什么？爹爹莫怕，女儿替您锤死这不孝女！芊芊，不要！好多星星啊！皇上驾到！是皇上来了吗？江令仪，你这贱种，忤逆不孝，殴打皇后，你就等着受死吧！老爷，你待会儿定要禀明皇上，将他拖下去，狠狠打板子，打断他的手脚，看他以后还敢不敢不听您的话。你说什么？我说你这种乡下长大的穷酸货，就是欠收拾，挨一顿板子就老实了。说的对啊，孩子不听话，多半是欠揍，打一顿就好了。什么情况？姐姐怎么连打龙鞭都亮出来了？不能是要打朕吧？你要干什么？自然是将那色令智昏、乱下圣旨的昏君狠狠抽一顿，让他清醒清醒，别以为当了皇帝就可以为所欲为。怡儿，皇权森严，可不能胡说。娘，你安心歇着，看我怎么为您讨回公道。老爷，这贱人是要害死我们，快拦住他！来人啊！孽障！贱人！你。臣江彬携妻女叩谢皇上圣恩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大王鞭在此，昏君还不前来受死？大王鞭在此，昏君还不前来受死？完了！老爷！臭小子，赶紧给我下来，别让我数到3。皇上呢？老爷，皇上没来，没事了。
太好了，真是天保佑我江家！皇上去哪儿了？皇上他自然是将那色令智昏、乱下圣旨的昏君狠狠抽一顿，让他清醒清醒。别以为当了皇帝就可以为所欲为。请教。姐姐现在气头上，朕得避一避。太傅，平息姐姐怒火的重任就靠你了。皇上身为天子，怎可逃避？逃避可耻啊！好了好了，准你同朕一起避一避。话又说回来，逃避虽然可耻，但有用。你叫什么？奴才来福。好，来福，就决定是你了。你去拦住皇后。拦住皇后？我吗？如今情况危急，朕特命你为一品勇猛护驾大太监，俸禄加倍，奉旨拦住皇后，给朕与太傅争取逃命时间。顺利完成任务，朕再追加城外豪宅一座，免死金牌一块。皇上他大胆！皇上的行踪也是你陪问的。公公，这人胆敢对皇上不敬，你快命人将他绑了！你好大的胆子！孽障，你完了！
叫姐姐也没用，犯了错就该受罚。脱衣服！江令仪，你好大的胆子，不仅敢威胁皇上，竟然还敢觊觎皇上的美色！这一瞥打你行事冲动，对江家情况一无所知，就敢下旨册封江滨国公之位。跟我没关系，我什么都没看见，什么都没看见。真打呀？也不怪江娘娘，主要是皇上他3天不打煞房接王，习惯就好。都怪先帝的昏君基因。都怪先帝的昏君基因。这一边打你犯错后不思悔改，只想逃避。昏君，皇上别怕，臣女保护你。想伤害皇上，除非先从我的尸体上踏上去，在皇上最脆弱的时候勇敢站出来，用我伟爱的身躯保护他，这不得迷死他？从此许我一生一世一双人，为了我空空后宫。他在燃什么？这大概就是知其然，不知其所以然。我还是第一次听见这种要求。行吧，成全你。谁叫我是个善良的人呢？你说你装什么呢？你说你装什么呢？皇上，您怎么能这么说呢？臣女是真心想保护您的，只是那鞭子抽过来的时候太吓人了，臣女一时害怕也是人之常情。你说的对，做不到拼命相护是人之常情。臣女就知道皇上是能体谅臣女的，所以做得到的人就更加珍贵。小心！不要！令仪，姐姐，打我！我怎么觉得皇上好像被打兴奋了？咦呦，我就说他是个变态。这第二棒打你犯错后不思悔改，只想逃避，昏君！刚刚皇上那话显然是在点我。还有蒋芊芊，闭上眼睛往前冲，装模作样1分钟，荣华富贵50年。第三鞭打你圣贤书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了，竟说出皇帝就可以为所欲为的昏君之语。哼！不，这太难了，臣女做不到啊！臣女做不到啊！好可怕的声音，听着像是从御书房传出来的。不好，皇上有危险！怡儿，别嚎了！娘，我在呢。你没事，太好了。那咱们赶紧回去吧，娘不想再担惊受怕了。放心吧，娘，事情马上就解决了。赶紧把那封没脑子的册封圣旨给我撤了，再让这老渣男给我娘写一封放弃书。这是自然，都是朕应该做的。皇上，您岂可受这贱人的威胁？皇上，卑职前来救驾。太好了，老爷，禁军终于来了，这贱我死定了。是他自己作死，我对他多次劝走，已经仁至义尽了。御书房重地，何人在此大声喧哗？官爷，你可要为我做主啊！就是这个疯子威胁殴打皇上，你们赶紧把他拿下！殴打皇上？什么人敢如此大胆？是我，有问题吗？江令仪，你真是死到临头还嘴硬！你们愣着干什么？赶紧把人拿下呀！我是谁？我为什么在这里？我能不能退出去，假装什么事也没发生？皇上怎么也不说句话呀？皇上呢？皇上不就在那里？大胆刁民，敢骗本统领！不是的，皇上刚刚真的就在这儿。皇上，卑职前来救驾。不行，要是让这群大嘴巴瞧见朕被抽了，不出3日，恐怕整个皇宫都要知道了。朕的脸还往哪搁？既然皇上并不在此，那我等就先告退了。不行，你们不准走！皇上刚刚真的在这里。江令仪，是不是你怕皇上让禁军砍了你的脑袋，所以就把皇上藏起来了？皇上让我砍江娘娘的脑袋，真是好小众的话。德全公公，你知道我说的都是真的，你快让他们抓人啊！传皇上口谕，将这等言行无状、藐视宫闱之人拿下，
遵旨。哎，你们抓我们干什么？我们跟那疯女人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是啊，你们抓错人了，你们该抓的是江令仪呀！抓的就是你们！大胆奴才！你们知道本宫是谁吗？本宫可是皇后。怕了吧？我说怎么满口疯话呢？原来真是个疯子！江彬、柳氏、江前听旨。臣父、臣女接旨。皇上口谕，朕方才深刻反省己身，决定拨乱反正，现收回册封江彬为安国公，柳氏一品诰命的旨意。哎，没有说收回册封我为皇后的旨意，我就知道，似我这等珠圆玉嫩、身材曼妙的女子，皇上怎会不为我墙倒？令江彬贬妻为妾，品行不端，着革去官职，褫夺功名，贬为庶人，终生不得入仕。这不是真的，这不是真的！又令江彬、柳玉荣、江千钱三人冲撞宫闱，藐视天威，杖责30，丢出宫去。我也要吗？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一定是你假传圣旨，皇上都不见了，他哪来的皇上口谕？他假传圣旨，你们快抓他！活下去！住手！皇上没有收回册封我为皇后的圣旨，我还是皇后，你们敢对我无礼？快住手！是柳太傅的侄女，谁敢动我？我要见柳太傅！我要见柳太傅！他不说我差点忘了，我记得方才好像看见柳太傅了，他人呢？柳太傅他跑了。朕说他怎么那么害怕，原来是心里有鬼。朕本来没想逃避的，都是柳太傅带坏了朕。幸亏柳太傅以铁骨铮铮著称，不然这么大年纪，哪还能背得动这么重的锅？参见太后，皇上。啊嚏！啊嚏！太傅莫不是染了风寒？快请太医来瞧瞧。定是皇上在焦急地念叨臣，如今皇上能依靠的只有我了，我不能辜负他的期待。臣无事，不必劳烦。皇上有难，请太后速随老臣回宫吧。哦，皇上这次又闯了什么祸？这次不知道，只知道江娘娘很生气，连打王鞭都取出来了。这也太过分了。是啊，皇上说江娘娘只听您的话，只有您才能救她。皇上年轻气盛，有劳太傅多费心了。你先行一步，待哀家修完今日的功课，便回宫去瞧皇上，与令仪好好说道说道。自摸胡啦！给钱给钱！哀家感觉手气好起来了，再来一圈。太后，你不回去救皇上吗？不急，让打王鞭飞一会儿。来，洗牌洗牌。来，接着打。你们以为令仪那打王鞭哪来的？是哀家赐的，专门赐给他打皇上用的。你们这种没孩子的不懂，有人愿意帮你管教不成器的熊孩子，是多么难得的好事儿啊！你知道哀家为何瞧着这么年轻吗？因为太后您天生丽质，是因为哀家不管熊孩子，令仪替哀家管孩子已经很不容易了。我这个不称职的母亲就不要插手了。来，打牌，天塌下来，都等哀家打完这一圈再说。皇上仁慈，只打你们30板杖，赶紧滚吧。我还是想不明白，皇上为何会如此对我们。我有一个大胆的猜测，我觉得我们见到的那个皇上是假的。什么？冒充皇帝？这不太能吧？那我问你，你可曾见过皇帝真容？我只是个6品小官，并无面圣的资格。虽不久前升任，但也一直没有得见天颜的机会。这就对了，所有那贱人就串通了群奴才，一起来糊弄我们。可我觉得皇帝不像是冒充的。为什么这么说？毕竟他那么帅，我长这么大从来没见过比他还帅的男子。娘，我肚子饿了，屁股也疼，想去买西街的鸡屁股和猪尾巴补一补。去吧。我觉得夫人你说的有道理，如果那人真是皇上，他怎么可能由着江令仪抽鞭子？没错，而且老爷你想想，是不是禁军一出现，
那冒牌皇上就立刻躲起来了。他肯定是怕被禁军给揭穿。原以为他只是粗鲁没教养，没想到他竟胆大包天到这种地步，勾结御前宦官，冒充皇帝，假传圣旨。这孽货他是想要后乱朝纲啊！得赶紧和他划清界限。回去我就写一封放弃文书，把周姨娘赶出家门。不，这恐怕还不够。江令仪这贱人犯下的可都是诛九族的大罪，先要将我们完整摘出来，除非我们大义灭亲，揭发他的罪行。夫人说的有理，但我们要如何去揭发他呢？我们被他害得如今连宫门都进不去了。我们去太傅府找我伯父，若能成功揭露这些狗奴才的阴谋，拯救皇上，你也算是立下了从龙之功。那我岂不是要升官发财，走上人生巅峰？去！皇上怎么又开始念叨老臣了？走，咱们这就去太傅府。去！看来连老天都在帮我。伯父啊，您可要为玉荣和夫君做主啊！你谁啊？伯父，我是您的侄女玉荣啊！我连个兄弟都没有，哪来什么侄女？少来乱攀亲戚！伯父，我真是您侄女，我是您祖父的堂弟的外孙女的亲女儿柳玉荣啊！你等等，我理理。我祖父的堂弟的外孙子的亲女儿，这关系怕不是有点远了？不远不远，30年前你回老家祭祖，我外祖父和您一起吃过饭，您还抱过我呢，您想起来了吗？好像想起来那么一点，都长这么高了，挺好的，挺好的。那什么，侄妹，今日不巧，伯父有要事要入宫面见皇上，改日伯父再请你们夫妻过府一叙。这不是巧了吗？我们也正想找您一起进宫呢。你们找我一起进宫？对，其实我们刚从宫里出来。伯父，我是玉荣的夫君江彬，是……既然皇上是假的，那口谕自然也是假的，这就意味着我没被褫夺功名，册封我为安国公的圣旨也没被收回，是皇上亲封的一品安国公，皇后娘娘的父亲。是了，你也姓江，真是没想到，竟这么巧，你这孩子竟是皇后娘娘的母亲，我也算沾了你这侄女的光，和皇后娘娘沾亲带故了。先前能当上皇后，不是您在皇上面前替她美言的吗？我哪有这样的能耐？是皇上认准你女儿，你以后可就能靠着女儿享福了。没想到皇后娘娘那么彪悍的人，小名居然叫芊芊，还真是一点也不符合呢。我就说芊芊是天生的凤命，幸好我聪明，没信那贱人的鬼话。你刚刚说你们刚从宫中出来，可是和皇后娘娘一起入宫谢恩的，你们可曾见到皇上？没有。看来皇上在躲藏上还真有几分本事呢，竟真没让娘娘找到。侄女要与您说的正是此事。我们发现有人在宫中假冒皇上。啊！我们发现有人在宫中假冒皇上。什么？这不可能吧？是真的。皇上身边伺候的那2个太监，搞了个假皇帝出来诓我们，还假传圣旨，让禁军将我们赶了出来。那2个太监叫什么？一个叫德全，一个叫来福。伯父，您可认识？大哥，大哥，你叫什么？奴才来福。好，来福，就决定是你了。你去拦住皇后。拦住皇后？我吗？如今情况危急，朕特命你为一品勇猛护驾大太监，俸禄加倍，奉旨拦住皇后，给朕与太傅争取逃命时间。顺利完成任务，朕再追加城外豪宅一座，免死金牌1块。是来福想出来的拦住皇后的办法，假传圣旨将皇后一家赶出宫。这来福也太乱来了，但德全公公怎么也不劝劝，还陪着他胡闹。等等，这么荒唐的举动不会是皇上授意的吧？伯父您没事吧？您脸色好难看。我没事，多亏你们及时将此事告知我，我这就去找他们。看吧，我就说那皇上是假冒的。夫人聪慧，这个家真是不能没有夫人啊！我的皇上哎，人怎么能闯这么大祸呢？你这要老臣如何救你呀？对呀，我怎么救皇上啊？我拿什么阻止盛怒之下的皇后娘娘？我现在进宫不就是送人头吗？伯父，您等等我们，我们带您去找那2个胆大包天的奴才，帮您指认那个冒牌货。古人云，君子不立危墙之下，走也走也。等等，你们……等等，
你们怎么了，伯父？他们是皇后寻了多年的爹娘，若他们开口求情，皇后多少应该是会听的。而他们叫我一声伯父，我说的话，他们多少也是会听的。所以四舍五入等于我说的话，皇后会听。天助我也！走，咱们赶紧去救皇上。救皇上？形势已经这么严峻了吗？当然。你们知道皇后娘娘为什么没和你们在一起吗？因为她非常生气，但不想让你们瞧见，怕吓着你们。啊？她说她是饿了，去找吃的。那是骗你们的。是你们懂皇后娘娘，还是我懂皇后娘娘？总之，你们听我的，我们现在立刻进宫。此番若能成功救下皇上，我让皇上给你们记头功。从龙之功啊，我们发达了。虽然没太听懂，但您是太傅，我们都听您的。江令仪，你这个小贱人，没想到吧？你的报应这么快就来了。待会儿我要亲眼看着你和你那贱人娘被打得屁股开花。所以，皇上，你与仪儿早就成了亲。您得知仪儿找到了家人，为了让仪儿高兴，这才赐下了那道圣旨。是朕考虑不周，没想到江彬竟是个贬妻为妾、攀高枝的无耻之徒，闹出这许多事来。我走时有没有叮嘱你好好处理政务，莫要作妖？你要是肯听我的，哪来这么多闹心事事？仪儿，别这么说。皇上虽是好心办了坏事，但这份心意是做不得假的。真心难得，你得珍惜。岳母，不，娘，以后您就是我亲娘，您安心住在宫里，给朕和姐姐一个孝顺您的机会。娘，你瞧他这给点颜色就灿烂的性子，这些年要不是我和太后一直拘着他，他早完美继承先帝的昏君基因，当上青出于蓝胜于蓝的昏君了。娘，快喝杯茶压压惊。让皇上给我端茶倒水，疯了吧？我做梦都不敢这么做。喝口水，消气。这是我娘，你抢着献什么殷勤？瞧给我娘吓的！冤枉啊！娘明明是被姐姐你给吓的。你还学会顶嘴了？对不起妈，我错了。娘娘与皇上感情甚笃，夫人日后瞧多了便习惯了。真好啊，一求无价宝，难得有情郎。看你如今过得这么幸福，娘也就放心了。娘，这些年你受委屈了，以后你就安心住在宫中，没人再敢欺负你。其实这么多年，娘早就看开了。之所以留在江府，是因为娘怕你回来的时候看不到娘会难过。还好，娘等到了。太感动了。是啊，奴才好久没有见娘娘这么哭过了。娘不知道这些年你经历了什么，但在娘这里，你永远可以当个孩子。使不得，使不得。皇上，我能向您求个承诺吗？您说。日后您若有了3宫6院，有了别的宠妃，希望您能想起今日你对仪儿的心疼之情，莫要动摇仪儿的正宫之位，让仪儿落得像我一样的下场。娘，你可别害我！什么3宫6院，没有这种东西。我陆毅对天发誓，这辈子、下辈子、下下辈子都只要姐一个人。若违此事，天打雷劈，不得好死。你怎么也不阻止他？因为我相信他不会违背誓言。好了，娘，别为未来的事担心了，开心一些。我记得今日是您生辰，您安心在此处赏花。我和陆毅去御膳房为您煮碗长寿面。师父。妈妈。听娘娘说，夫人您喜爱菊花。此花是花房今年刚培育出的新品，名为凤凰振翅。夫人若喜欢，可让花房送去你的寝殿。从御花园穿过去比较近。伯父，那2个胆大包天的狗奴才在那里。周姨娘，好雅兴啊！柳玉元，
皇上不是让禁军把你丢出宫去了吗？他怎么进来的？我看最近这守门的禁军是越发松懈了。等皇上回来，奴才定要向皇上告上一状，治他们个玩路职守之罪。还在装呢！你们几个狗奴才，仗着自己是皇上近侍，跟江令义那贱人勾结，欺上瞒下。可惜你们欺负错了人，我身后也有大靠山。德全公公，他叽里咕噜说什么呢？怎么感觉跟有那个大病似的？你们找死！哦，那你倒是说说，究竟是哪个吃了雄心豹子胆的大靠山，敢把你给带进来？是我。柳太傅，你怎么来了？伯父，我当时就跟他们说了，你是我伯父，但他们根本不听，显然是没把您放在眼里。宫中有如此刁奴，您可要狠狠惩治他们。夫人，你安心喝茶赏花，一点小场面，奴才们能处理。这女人真是太傅您的侄女啊！得，这下真完蛋了。怎么，你们现在知道害怕了？蠢啊！太傅，听奴才一句劝，您不该在这时候进宫的，趁现在还来得及，赶紧回去吧。行了，宫中刚刚发生的事情，我都已经听玉元说了，你们两个的胆子未免也太大了。啊，咱家胆子大？我们哪有您送上门来找抽的胆子大呀？你们竟敢假传圣旨，让禁军把玉荣他们丢出去，简直是胡闹！假传圣旨？他诽谤我，他在诽谤我呀！太傅，你真误会了，我们都是按照皇上的意思办事的。最糟糕的情况出现了，居然真是皇上的主意，他这是为了逃避，已经不择手段了。哎，你们傻呀！他这是自己躲在幕后，推你们出来当挡箭牌，到时候他一个丝滑甩锅，说自己什么都不知道，承受娘娘怒火的就成你俩了。太傅，您说的这是什么？来福，太傅，您快别说了，别输了。你们还没明白吗？不然他为什么全程没露面，还让你们找个人假扮皇上？这都是为了甩锅呀！咱们皇上是什么样的人，你们还不知道吗？他干啥啥不行，甩锅第一名。柳太傅，奴才知道您说的这都是气话。不，这都是老臣的肺腑之言。没救了，等死吧！瞧见没，这就是当朝太傅的底气，连皇帝都照样敢骂。能娶到夫人，真是为夫三生有幸啊！没想到你这糟老头子竟还有两副面孔。全听见了，我俩尽力了。那就是死定了啊！你这个假冒皇上的骗子，竟还敢出现！听见没？我伯父说你死定了！听见没？我伯父说你死定了！你说的冒牌货就是他！柳太傅好大地威风啊！既然知道我伯父是柳太傅，你这冒牌货还不赶紧下跪磕头认错，求我伯父让你死个痛快！跪下磕头认错，是个好主意。皇上，臣要是说臣回宫是来救您的，您能信不？他真是皇上！姐姐去取之前为您准备好的礼物了，朕担心面团了，先送来。您快尝尝，朕亲手煮的。完了，皇上连骂都不愿意骂我了，这是暴风雨来临前的宁静啊！偏偏皇后娘娘还不在，我今天这条老命难道真要交代在这儿了？既然是找来冒充的，那肯定长得像。伯父，您要不再仔细瞧瞧，他看见禁军都躲，不能是真皇帝。伯父，您快看啊，堂堂皇帝怎么可能会亲手给个低贱的姨娘煮面？皇后娘娘不在，但皇后的娘在啊！天无绝人之路，我命不该绝。玉荣，伯父现在全靠你了，你快帮我跟皇上求求情，你可是皇后。你们不是被赶出宫去了吗？怎么会在这里？哪个狗胆包天不长眼的东西把你们给带进来的？想死吗？
你才找死！敢对我伯父柳太夫如此不敬，哼！柳太夫，平日里自诩刚正不阿，没想到私底下却养出了个仗势欺人的好侄女啊！不对呀，这语气不对呀！你不是说她是你女儿吗？我什么时候说过？你说你是皇后娘娘的母亲？对啊，我女儿芊芊确实是皇上亲封的皇后啊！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你好大的胆子，敢冒充皇亲！今天我就替皇上好好教训教训你！伯父，您打我，我可是你侄女啊！表的还远房，表的，我跟他不熟的，一点都不熟，今天第一次见。哦，那这么说，他和我这人渣父亲狼狈为奸，逼我娘让出正妻实位的事儿，你也不知情了？什么？太傅，你别听这个孽障胡说，他就是个骗子，就是他联合这两个狗奴才和那个假皇帝，把册封我女儿为中宫皇后的圣旨给抢走了。哎呀，天爷，他怎么能到现在还弄不清状况啊？他是小脑发育不完全，大脑完全不发育吗？好像那种听不懂人话的伟人。与这种蠢货成过亲，真是让我抬不起头。幸好怡儿没被他的愚蠢影响到。太傅，您是不是也被他们的胆大妄为给气到了？我是被你给蠢到了。老臣能打他吗？您请便。阿嫂，你肩膀上长的那玩意儿是个瘤子吗？老夫厌蠢症都要犯了，老夫都跪下叫皇帝了，你耳朵聋吗？没有假皇帝，没有假皇帝，没有假皇帝！你个蠢出生天的王八羔子，到底谁跟你说皇上是假冒的啊？朕之前气得要砍柳太傅脑袋的时候，他情绪都没崩，能把老头子气成这样，你爹也是个人才。要是你没下那封圣旨，也没这么多事儿。那也就看不到这么逗乐的戏了。刘太傅，世界如此美好，我却如此暴躁，这样不好不好。你真是皇上？如假包换，可以砍你全家脑袋的真皇帝，要试试吗？啊！皇上恕罪，是臣愚钝，臣有眼不识泰山，臣无心冒犯皇上。你无心冒犯？你可知朕最恨负心之人？长得一副窝囊样，倒是能干出贬妻为妾的畜生事。你还真是人老实话不多，就你这样的，还想朕恕你的罪？贬妻为妾要杖100，我这老胳膊老腿子的，杖100就死定了。但逼周氏下堂已是17年前之事，早没了证据，只要我咬死不认。皇上，臣冤枉啊！这女人就是个碰瓷，你可千万不能相信她的一面之词啊！可笑，朕不相信朕的妻子，难道相信你这个老东西吗？妻子。
皇上饶命！皇上饶命啊！朕方才只让人打了你们一顿板子，丢出宫去，已是看在你乃皇后生父的面子上，对你网开一面了。是你们非要回宫送死，都是这个女人，是她非说您是冒牌货，臣是被她给蒙蔽了。瞪我干什么？话本来就是你说的，臣有眼不识泰山，但臣对皇上之心一片赤诚。此番进宫，真是为了救驾。是为了救驾，还是为了置朕的皇后，你的女儿于死地？虎毒尚且不食子，朕不明白，皇后也是你的女儿，寻回失散多年的亲生女儿，不说多真实，为何要贬低她，甚至千方百计置她于死地？臣没有，她是臣的女儿，臣怎么会？对呀，我再怎么说也是他爹，孝子大过天。他想当皇后，就不可能对我做什么，不然朝堂上那些言官能弹劾死他。他气的无非就是我将他娘贬为了妾室，那我只要让他满意就好了。皇上明鉴，令仪是臣的女儿，臣怎么可能会害她性命呢？是柳玉荣这个毒妇，她不满令仪为周氏出头，嫉妒令仪处处都比她生的女儿强，所以才想害死令仪，为她生的贱种让位。江斌，你敢这么说我女儿？你个没担当的软蛋，现在想把责任都推到我身上，你做梦！哎呀！你这个泼妇，放开我！你可是这样！你这个没良心的，我跟你拼了！你这是在逼我！你这个泼妇！来，太傅，您压谁赢啊？您坐。太傅，你压谁赢？男左女右，买定离手。怪啊！目前柳玉冉选手暂时占据了上风，起脸输出，掌风非常强劲。江彬选手则一直在被动挨打，尽显皮势。没想到江彬选手在最后关头凭借一记头锤反败为胜，如此强劲，令人惊叹。恭喜夫人。侥幸，我主要胜在对这两人足够了解，这种一脸窝囊样的老实人最毒了。我就知道他们不过是气我宠爱柳玉人，这不就开心了？我可是他们的丈夫和父亲，他们怎么可能真的记恨我？只要我多说几句好话，哄好他们，易如反掌。一儿，之前是爹不好，对你说了很多不中听的话，但爹也是让柳玉荣这个贱妇给骗了。你就站那说话，别过来！爹知道你生气，但爹已经幡然醒悟了，爹会休了这毒妇，恢复你娘的正妻之位，让你以嫡长女身份进入族谱。爹向你保证，日后定会好好补偿你，将所有的爱都给你。说这么多，你想要什么？你这孩子说的什么话？爹能要什么？爹只是觉得这误会都解开了，一切都已归位，那份册封你为后的圣旨也就没必要撤回了，对吧？天哪！为了区区国公之位，你居然要给我父爱，这么大方，你疯了？以后日子不过了？你要你的爱是什么很金贵的东西吗？滴滴相同，一忧无切。就是净给些没人要的东西。这算盘珠子打的哟，都崩到奴才脸上来了。不对呀，不应该是这样的。我都这么诚心的道歉了，他们难道不应该感动的原谅我，然后我们一起合家团圆的包饺子吗？江彬，你个蠢货！你以为踩着我就能去讨好他们？没想到吧，人家根本不领你这个情。你住嘴！要不是你骗说你是柳太傅的侄女，又不要脸的勾引我，我怎么可能为了娶你逼发妻下堂？骗别人得了，可别把自己也给骗过去了。分明是你想攀上我，知道我不可能当妾，主动让周氏下堂给我腾位置。赏花的兴致都被破坏了，咱们回去吧。你给妈讲讲你这些年都经历了什么吧。行，这狗咬狗的戏也确实看腻了，把这两人拖下去处理了吧。处理？夫人，我错了，我知道我不是人，我不该贬妻为妾。但夫人，你相信我，我对你是有感情的。当年的事儿，我是迫不得已的，都是柳玉荣逼我的。看在这么多年的夫妻情分上，你再给我个机会。看在这么多年的夫妻情分上，你原谅我一次，给我一个补偿你们的机会，让我做什么都可以。哼，做什么都可以。是的，夫人。
看在这么多年的夫妻情分上，你原谅我一次，给我一个补偿你们的机会，让我做什么都可以。哼，做什么都可以。是的，夫人。好，那我给你机会。我就知道周氏性子最是软，只要我哄好了她，日后怡儿看在她娘的面子上，也总会认下我这个爹的。唾手可及的荣华富贵，我不会放弃。皇上，您之前问江彬与怡儿是何关系，他信誓旦旦地说与怡儿毫无关系，这可算是欺君。自然是算的。什么？那欺君之罪，是不是当斩？当斩！周念慈，你想要我死？不是你自己说的，要把所有的爱都给女儿，想要补偿我们，让你做什么都可以吗？连为女儿去死你都不愿意，还敢说你爱女儿？你这说的是什么话？我的怡儿是要当皇后的，有你这么个又蠢又坏的爹，注定会给她惹来很多麻烦。所以，为了女儿的未来，我只能诚心诚意地恳请你去死一死了。娘为女儿考虑的真周到，这么做，娘不会有什么心理负担吧？没关系，娘承受得起。为母则刚，这都是娘应该做的。不是，你们等等，要死的人是我吧？你们有人考虑我的感受吗？没有。德全，快趁现在给他来一刀，让他死得没痛苦。奴才遵旨。刘玉荣，你是不是有病？你抓着我干什么？废话，当然是想看你去死啊！这就是纯恨夫妻吗？磕到了，磕到了！女儿，爹知错了，爹真的知错了，爹不想死，你行行好，就把我当个屁一样放了，行不行？你要当皇后，多少还是需要一点家世。皇上之前册封我为安国公，应该就是为了给你抬家世，对吧？所以你看，我活着比死了对你有用，留我一条命。他说的是真的吗？是真的。朝中那帮世家文人一直以娘娘是宫女出身，乃是贱籍为由，阻止皇上封娘娘为后。所以得知娘娘寻到了家人，父亲还是小官后，皇上才会这么急着下葬封正旨。多谢太傅帮我美言，女儿，你看爹活着很有用的。哼，其实倒也没那么有用了。正所谓出门在外，身份是自己给的。寻亲寻亲，谁说一定要是亲的吗？寻到了合适的，对外说是亲人不就行了？啊，你看她是我祖父的堂兄弟的外孙女的女儿，明明这亲戚关系已经拐出800里了，但她就敢坚定勇敢地说是我侄女。所以寻亲的关键是什么？谁来回答一下？太傅，你干嘛呢？不好意思，教书育人的职业病犯了。寻亲的关键是什么？是自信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娘娘，老臣位极人臣，德才兼备，更兼无儿无女，家庭构成简单，实乃喜当爹的最佳人选。您考虑一下吗？实乃喜当爹的最佳人选，您考虑一下吗？太傅，你这是要给我当爹？你有病吧？你自己没女儿吗？没有啊，所以我不会像你一碗水端不平，偏心都偏到嘎吱窝去了。那你也不能当着我这个亲爹的面抢我女儿吧？你要是当得好，那自然没我的事儿。但你这亲爹当的，让女儿和老婆都想要你去死。哎，我这不是知错了吗？你那是知错吗？你这是知道自己要死了，有机会当爹的时候不知道珍惜，现在又来叫啊！不愧是柳太傅，言辞如此犀利，战斗力惊人。惭愧惭愧，臣年轻时也曾舌战群儒，以一敌百不落下风。如今年纪大了，功力大不如当年了。当然，为了娘娘在朝堂上和那些个世家文人据理竞争，还是没问题的。太傅有心了。别，女儿，你别听他的，妇女还是原装的好，他最多认你当个义女。谁说是义女了？老夫剧本都写好了，娘娘您看看。这故事要从老臣25年前返乡时说起。老臣不慎跌落山崖，被一女子所救。
发生了一段露水情缘。养好伤后，老陈按照预定计划返乡。等处理完事情后，再回去寻他时，却发现他住的小屋遭了山贼袭击。老陈伤心之下，终生未娶。没想到那女子当时没死，还为我生了个孩子。终于，老天开眼，让我们父女重逢相认。怎么样，是不是很合理？刘太傅，您这是看了多少话口子？剧本都写好了，你这是蓄谋已久要抢我女儿啊！什么蓄谋已久？你这人说话怎么这么难听？这叫机会只留给有准备的人。娘娘，你觉得这版剧本行不行？不行的话，您提需求，老夫回去再改一版出来。您如此诚意，我确实没有理由拒绝，那就请多指教了，父亲大人。为父，这就回去准备认亲宴。女儿，你真要认别人当父亲吗？不是你先一口一个孽障，不认我这个女儿的吗？如今不是正如你所愿，你又在这儿演什么呢？我也不知道怎么会变成这样。明明你小时候我也是如珠如宝的疼爱你的，明明你走丢后我也很难过，也是很盼着你回来的。看在小时候那点微末的父女情上，我放你一条生路，滚出京城，别再让我看见你，否则我一定会杀了你。女儿，夫人，我后悔了，我真的后悔了。曾经有一次鸡犬升天的机会放在你面前，可惜你不知道珍惜，直到失去了才后悔莫及。如果老天能给你重来一次的机会，老天说不给，滚！女儿，放开我！江老爷，您就别为难我了。没钱你买什么猪蹄？来我这吃霸王餐，给我放下！我有钱的，只是丢了，我太饿了。你想让我吃，我吃完把钱给你送过来。还把钱给我送过来？你打量我是傻子呢？我凭什么信你？要么给钱，要么放下。这下是我的了。哎，你个无赖，我打死你！你敢动我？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可是当今皇上亲封的皇后。停车！你说你是什么？我说我是当今皇上亲封的皇后。我去你的吧！你敢打我？我可是皇后！你给我等着，我让皇上诛你9族！真他大爷的倒霉，遇上个疯子了，赶紧滚吧，别影响老子做生意。太后，这就是个疯子，没什么好看的，咱们走吧。你说谁疯子呢？我说了我是皇后，皇上还封了我爹安国公，我娘是柳太傅的侄女，我刚从皇宫里出来。你们去把她请到车上来。谁啊？你醒了？我怎么在这儿？你谁啊？你刚才听你嚷嚷说你是皇后，巧了，我是太后。太后？你和皇上长得挺像。你见过皇上了？能跟我讲讲皇上封你为后是怎么个事儿吗？对啊，皇上身边的太监来府上宣读了圣旨，册封我爹为安国公，我娘一品高明，我为中宫皇后，然后爹娘就带我入宫去谢恩。你刚刚好像说你娘是柳太傅的侄女。对啊，娘说了，我能当上皇后是柳太傅在皇上面前替我美言的结果。本来一切都好好的，结果全被江陵仪那疯子给毁了。他简直大胆包天，居然用鞭子抽皇上，还逼皇上收回册封我为后的圣旨，还让禁军打我们板子，把我们赶出宫。原来如此，一切都通了。难怪柳太傅却急赤白脸的跑来找我求救，原来他也不清白，闯出这么大的祸，还敢来找我救他狗命。全速前进，立刻回宫。太后，我们去做什么？当然是带你去找皇上对质算账。爹娘，芊芊，娘，这位是太后，太后对我很好，应该是很喜欢我这个媳妇儿。我跟太后说了江令仪在宫中的恶行，太后非常生气，当即就说要带我入宫，给我讨回公道呢。对啊，皇上喜欢江令仪那贱人又如何？册封皇后这么大的事儿，皇上也得听太后的。江令仪那贱人可比皇上大了7岁，今年都25了，哪个婆婆会喜欢儿子娶个凶悍的老女人？这么看来，我与太后也算是有了共同的敌人。既然我已经彻底得罪了皇上和柳太傅，那攀上太后是我唯一的出路。回太后的话，妾身柳玉荣与柳太傅只是远亲。还挺聪明，还知道和柳太傅这糟老头子撇清关系。可惜
女儿是个笨蛋，3两句就被我把话全套出来了。事情我都听仙仙说了，一起上车吧。太后娘娘，你稍等，你怎么回事？你没听见钱钱说的话吗？太后喜欢钱钱，不满意将令仪当皇后，我们就下到后天，我们只要站在太后那一边，她一定能帮我们出了这口恶气。我不去了，你没听令姬说吗？再出现在他面前，一定弄死我！我这条命已经是捡回来的了，我怕死。香槟，你可真是个窝囊废，你就丧家狗一样滚出京城吧！而我会成为太后身边的红人，享尽荣华富贵，你到时候可别后悔回来找我和女儿。江令仪呀，江令仪，你还真是作死，竟敢坐在龙椅上翻阅奏折，如此僭越之举，被太后抓个正着，你还想当皇后？做梦去吧！成何体统！给我过来，跪下！来了来了，江令仪，你死定了！刘芊芊。等会儿，等我写完这个批语，你先骂着。娘，我错了，别骂了行不行？啊，是让皇上跪下吗？露西，你又偷懒将奏折推给令仪处理，我怎么就生了你这么个没用的东西？那姐姐确实比我厉害很多嘛，我都说了，她当皇上比较好，你们不同意。行了，不说这个了，这两人怎么回事？你胆子肥了啊！敢册封别人为后，柳太傅那老东西怎么忽悠的你？误会，这都是误会。您知道我的，我心里只有姐姐一人。我退位，给姐姐当皇后，都不可能册封别人为后，好吧？误会，真的是误会。我要是真做了这种事，姐姐还能心平气和地坐在这儿吗？早给我大卸八块了。没那么大块吧？按仪儿的性格，你应该会被细细地剁成臊子。这是重点吗？怎么可能？太后怎么会站在江令仪这边，帮着江令仪指责他亲儿子？这根本不合理呀！哦，那你给我说说，到底是个什么情况吧？那这都是说不得意的情况，那不是后教路野，你看他更不是啊，毕竟给我失命的。哦，原来是这么回事儿。是不是以为我带你们进宫是要帮你们撑腰的？令仪对你们做了什么，你们就这么想要他死？妾身不敢。拉倒吧，老娘可是上一届的宫斗冠军，你们那点小心思都写在脸上了。来人，将此2人押送至净房，负责洗刷公桶。太后开恩，太后开恩呐！太后开恩，太后开恩呐！你呀你，给令仪封个皇后，这么简单的一件好事，都能让你给搞出这么大纰漏，我怎么就生了你这么个闹心玩意儿？定是先帝那狗东西的种不行。好了，我已经罚过他了。其实除开今天这事儿，他最近在政务上勤奋了不少，也不总是喊打喊杀的了。虽然离明君的距离还很远，但应该不太会变成先帝那样的昏君了。有你是我和陆续这臭小子的福气。其实，我还是觉得我家这臭小子配不上你。娘，您小生了继母，我听得一清二楚呢。就是说给你听的。今日到底也算有好事，这臭小子总算能堵住前朝那些文官的嘴，如愿以偿，封你为后，倒是便宜了柳太傅那老狐狸。哀家祝皇帝和皇后永结同生，白头偕老。日后史书工笔，当书一代明君贤后，千秋佳话。圣德帝陆熙与皇后江令仪2圣临朝，开创一代盛世，是历史上著名的一代明君，更是唯一一位公然承认怕老婆的皇帝。